太好吃了。哇脆！它真的是一口就上头呀，姐妹们。虽然辣，但是很香。活过来了。
是甜品好吃。好黏糊啊！你们听这个声音。还放了这个云吞，越吃越辣。但是就是停不下来，越辣越想吃，越吃越上头，越上头越好吃。Hello， 我们今天吃黏糊螺蛳粉，还配了炸鸡。哇！哇！我就喜欢吃这种黏糊的螺蛳粉，真的，煮这个的时候水少放一点，它就会这种黏黏糊糊的，而且好浓郁。这个老大一片了，可以展开。我这个没有泡开。
吃这一顿可以快乐3天。有点烫。哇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像薯片一样的，还是长的薯片。是满了汤汁。开心果巨浓，然后酸酸甜甜的。哇！好辣，我酱包干好多。还得是火这边夹去牙齿。妈呀，越是甜品越辣，什么道理啊？这是什么逻辑啊？不能停下来，快吃！
太香了吧！这也太香了吧！哇，好辣好辣，又烫又辣。太香了，下次还吃它。Hello， 我们今天吃黏糊螺蛳粉，还配了鸡腿。还是自己在家煮的螺蛳粉好吃，黏糊糊的很浓郁。这个鸡腿炸的外焦里嫩，太香了，太香了。
拿来烧着，等会儿慢慢吃。